今天我们读《纳瓦尔宝典》，这本书回答了我们两个问题：如何获取财富，以及如何获得幸福。纳瓦尔对财富的定义是，在睡觉时仍能替你赚钱的资产。那些通过出卖时间或者劳动力获得的报酬，那叫血汗钱，构不成财富。纳瓦尔说，获取财富的唯一途径是为人们提供有需求但很难获得的东西，然后想办法规模化。具体的实现办法是去培养一个对其他人来说很吃力，但对你来说像玩一样的专长，然后把自己当成一个产品一样，不断的迭代升级，最后利用复利效应和杠杆效应来持续获得财富。复利和杠杆，简单来说就是利用你的资产、你的信誉以及一些复制成本几乎为零的东西，比如代码、知识，来反复持续的获得远超投入的财富。作者还分享了三点关于财富的认知。第一，现在这个卷死人的社会，工作的努力程度没有那么重要，努力的作用被大大高估了。那什么被低估了呢？判断力被低估了。关于如何提升判断力，书里有详细说，这里不展开。第二，公司的股权才是致富的关键，我们无法靠出卖时间变富，但依靠资产或者被动收入可以，不仅仅是资本或股票，还包括有价值的代码或媒体等。第三，要有足够的耐心，成功需要时间，即使你已经具备成功所需要的所有要素，需要投入的时间都具有不确定性。关于如何获取幸福，纳瓦尔是这么说的，很多人都把幸福建立在欲望之上，想要满足欲望就必须去解决一系列和它相关的问题，所以很多人获得幸福的方法就是去试图解决所有问题，可问题却总是无穷无尽的。所以说，欲望的本质其实是我们自己跟自己做的一个约定，这个约定是不得到我想要的东西，我就会有缺憾感，我就会不快乐。所以让自己感受幸福的办法不是满足欲望，而是消除缺憾感。怎么消除呢？不沉溺于对未来的过度思考就能消除欲望，不沉溺于对过去的过度思考就能消除痛苦，这样就能真正拥抱当下，就能感受到幸福。可是人不可能不思考，所以纳瓦尔说了一句这本书里不略最喜欢的话，思考的间隙就是幸福。